go up there. Turn back before it's too late.在生命的最后66天，你打算做什么？总不会只有逃避吧？不过本来也没什么差别，没有人比你更清楚。组织从来不会丢失他的脸。江湖从来就不是什么快意恩仇，而是忍耐煎熬。我们只要等待就够了。钓鱼的时候除了等待还能做什么？在生命的最后66天，你打算做什么？